线上的各位全贤大德，大家好。今天后学来学习导读。恭诵摩诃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汝灵山地，拈花应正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唐兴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不及伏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纯运现，收灵显化在普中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稳圆鼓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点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听邪人不说话，摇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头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行36元价16元价，500灵官紧随跟。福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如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竖披诸恶挂甲缨。搭救猿人香儿尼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
阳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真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一而唱赶来晋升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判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其真言归佛力。南南无太天宝台宝阿弥阿陀弥佛。网络不顺，有的智慧漏掉，口请原谅。口是口口六口七口八口九口10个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莲宝齐路，莲三地，眼花一阵好三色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众四川王桃心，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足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子宫，南北2都序，每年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，对儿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3灾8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你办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便无声，老母向下增天咒，用心持念，有神通，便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喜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3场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魂部接地神，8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请领36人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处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7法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缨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四海龙王来助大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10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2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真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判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，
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个。1颗、2颗、3颗、4颗、5颗、6颗、7颗、8颗、9颗、10颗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正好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钉，云雷震开悟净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儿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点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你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收听邪人胡说话，饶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起，五方列仙下天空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人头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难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红娘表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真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归正宗，下真言咒，人不敢来近身，十念一变神通，十变神通大，十念三变神鬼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颗。网络不顺，有的地方字会漏掉，请原谅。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朝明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于
临容永大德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慈悲做主，月慧菩萨慈悲做主，愿愿临容永大德，临容永大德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遍见慈真容，莲开遍见慈尊容，即得不退无上道，即得不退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阎浮，再随菩萨下阎浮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谢谢各位前贤大德，谢谢师婷。好，是我。好，晚安，晚安。好，感谢师傅。老母对请师认大德看法。晚安。老母要供应。有听到吗？好，谢谢，拜拜。拜拜。平安师，拜拜。晚安，晚安。感恩护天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前贤、各位讲师们，大家晚安。